下一个动作是抓举动作，就是把重量从地面上抓到天空。它的动作要领是，你要先会硬举，再复习一下硬举。硬举是屁股往后，然后屁股往前，把重量抬起来，利用髋弯曲的动作，髋部弯曲，臀部往后，往前的力量把重量往上。那这个动作做很快嘞，杠铃就会起来。它不是用手，是很快，杠铃就会产生举重。那我们要够快，让杠铃飞到天空。那它也可以用哑铃。通常我们用哑铃的话是要练单脚的动作，因为跑步是单脚的运动，所以我们要练单脚的爆发力。比如说我要练左脚的爆发力，一样，屁股先往后，然后很快，一样是用屁股力量很快让它起来。